那这里我们主要是用那个 test， 因为这个 test 之前讲过了，所以我就不再赘述了。哦，应该，那你们需要多熟悉的就是说，哦，可以把这个公式哦，很熟练的一串把它打出来，不会发生错误。那表示说你真的是熟悉了。好，哦，但是这个应该还是要练过的吧 ？OK， 哦，没有练过的，我想应该还是很容易就卡住了。哦，尤其是。我发现如果我们之前考试哦，如果上机考试，我发现平常练习好像大部分同学都没问题，但是一考试，哇，大概有一半的人就是卡住，那一直就在那边鬼打墙，一直就是那个地方哦。那有的时候可能我觉得主要原因还是因为你们对这个东西比较不熟练吧，我觉得比较陌生吧。哦，那之所以呢，我会熟练哦，就可能做了超过100次了吧，哦不止哦，可能超过100次以上，闭着眼睛大概都知道该怎么做了。那即便出现问题，马上可以知道为什么了。哦、OK， 所以如果你做的次数可以这么多的时候了，你会发现啊，这没有问题了。哦，啊、基本上这个就是一个什么，一个技能，技能就是说你反复做，做到炉火纯青的地步。那就只是这样而已啦 ，OK 齁、哦。但是如果你要再提升起来，变一个专业齁、哦，那就不是只是单单熟练而已哦，你还要能够变化 ，OK 齁、哦。那要怎么变化？那除了专业，还可以再往上嘛？除了专业之外齁、哦，你还可以再加一些比较人文的东西进来嘛 ？OK， 不是只是一个东西，单单一个机器啦，机器本身其实是死的。那你要怎么样让这个机器让它感觉是有温度的，有没有啊、哦？这个东西感觉就是跟别的机器不同。OK 哈、哦，像很多人说拿到 Apple 哈、哦，苹果的那个手机，跟那个 Google 的手机哈、哦，感觉就是不太一样。哦，为什么？因为感觉里面充满着哪里不一样啊、哦？这个。当然还有其他啦，所以啊，你有没有办法哦，把一些机器哦，加进一些比较人的因素里，在里面哦。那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啊、哦，如果我今天呢，希望设计出一个按钮，这边的话呢，第一步哈、哦，请各位把这个公式做出来。那我有把那个公式放在云端上面，就这一个哦，就这一段哈、哦。然后这个叫 test，OK、okay、哈、哦。那第二的话呢，就是录制剧情。如果说我今天呢，我先 demo 一下，类似长这样子，按下它，它可以帮我怎么样执行一个程式，并且把这边执行，那、啊、清除的话，这边按一下清掉。那这个的话呢，跟那个之前哈、哦，我们用 Excel 的 VBA， 其实基本上应该是雷同的啦。那你想说这应该也不是算一个新的东西吧？那当然呢，你可以想象它其实基本上哦，就是一个是放在云端上面的。一个是放在你电脑里面的，那你想说有什么差别哦？差别可大了，因为如果说你放在你自己电脑里，如果你要把资料跟别人共用的时候，那就是会一个问题。可是如果你放在云端上面，你要跟别人共用就很简单的，好、哦，大家都可以把资料放上去。OK， 好、哦，那再来的话，你要怎么样完成这一件事情？有没有串接？哦，然后清除。OK。欸、那上面也会显示的嘛，执行嘛，那怎么做、哦、首先的话呢，各位、哦、我先切到这个是没有完成的。第一个的话呢、哦、你们要找到一个功能，什么功能？在工具里面找到有什么？哎，聚集，有没有发现这个跟 VBA 还蛮像的、哦、那聚集里面的话，应该会有录制聚集功能，看一下聚集，哎，录制聚集，所以、哦。那我们也是一样啊，你会发现这个地方哦，跟那个 VBA 蛮雷同的。第一个啦哈、哦，你在录制聚集之前要先彩排一下，跟之前一样啊、哦，彩排一样嘛，你就先一游标放这里，二的话呢，再来怎么样？在之前是直接打勾嘛 ，Enter 嘛，可是跟各位讲一下哈、哦，这个地方哈、哦，我试过没办法，跟 VBA 一样。变成说呢，你这个地方的公式必须要自己重打，或者是说呢，你可以直接从别的地方贴过来，
哎，那当然了哈、哦，比较笨的方法是重打，那比较聪明的是什么？你可以把这个公式先 Ctrl C， 然后切到另外一个地方，当你录制句型的时候 Ctrl V 就好 ，OK 好、哦，然后呢，当我输入之后的话，一样，再把它向下填满，这样的话呢，就完成录制的动作了。OK， 那我们来看一下。不过你会发现这边，我看一下，这边是不能砍，哎，这边已经有资料。我看向下填满的话，哈、哦，一样嘛，点两下，一样可以。好，那我们来试一下啊、哦。所以这一段公式呢，我就先把它贴到这边好了。所以这边一样的，是不是一样？应该一样的哈、哦。那我就将来直接从这边贴过去好了，把这一段哈、哦、直接贴到哪里？贴到这边，我先试一下哈，这边 Ctrl C， 这边 Ctrl V， 打个勾，哎，应该没问题，可以。好，那第二个的话就是录制一个什么那个清楚，那清楚的话一样嘛，哎，游标先放在这，哎，114哈，然后呢 Ctrl Shift 向下，然后按 Delete， 这样的话呢就清楚了 ，OK， 所以呢我们一样。就彩排过之后呢，再来我们就要正式来录制哦。所以录制的话哦，我就录制两个按钮，一个叫串接，一个叫清除。所以第一个哈、哦，我就先怎么，先游标先放在外面，好，然后待会就点一下，好，那我们开始哦，就工具里面的那个句型，然后录制句型，然后他问你说，哎，这时候他就开始录制了，然后底下的话他说你要绝对的还是相对的？这个当然都可以了哈，不过我的习惯是用绝对参照会比较 OK， 好，然后按一下储存，哎，不，正在录制，所以一游标放这里，好，然后二的话呢，把公式输入上去，哎，不过是不是应该要把它先清掉？我记得好像要先取消一下 N 区哦 ，N 区重来一下，这个先清掉一下。Ctrl Shift 向下，这个把它 delete， 好好重来。那我们就一样哈、哦，开始工具这个句子录制了 ，OK 好，然后所以在一游标放这里，二的话把刚刚的公式这一套，把它 Ctrl C， 然后呢这边 Ctrl V 贴到上面来，然后 Enter， 再来的话呢，我们就是直接游标再点两下。OK， 哎，这样完成了，再来就按一下储存。哎，他会问你说，你要存成什么名称？哎，跟 VBA 不太一样步骤、哦、VBA 是先给名字，再去录制，它是录制完再存一个名字。OK， 那这个叫做什么？叫做串接好了。好，那按储存。OK， 好，第一步哦。那第二步的话呢，就是清除。那清除怎么清除？一样嘛，工具、句型、录制哦。所以呢，我们就是先录制，游标先放在14储存格，然后 Ctrl Shift 向下按 Delete， 好，储存。那这边叫清除好了，好，清除。好，按储存 ，OK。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哈，那。他已经帮我写，但你会看这边有个编辑指令嘛？你可以点进去，他会跳，或者你可以从哪个地方，可以从工具里面哈，也是一样，有个叫指令码编辑器，从这边哦 ，OK 哈、哦，所以呢，我们可以怎么样，把这个点开来好了，这个工具指令码编辑器 ，OK， 啊，跟各位讲一下哦，这个功能哦，跟去年不一样，为什么？因为我最近。去年我买一本书，就是在教这个功能的。他以前是把指令码另外放一个地方，他没有把这个功能加到这里。但是现在新的版本呢，已经把它加进来了。哇，才一年的时间哦，所以它其实改版速度还蛮快的哦。那我们怎么做呢？如果要打开里面刚刚录的程式的话，有点像那个 VBA 的哈、哦，不过它这边叫做 GAS 哈、哦、，Google A 的话是 Apps。S 是 script， 就是什么呢 ？Google 的 script 应该是文稿，哦，或者叫做什么呢？啊、哦、，script app
反正就是一个程式就对了 ，OK 啊、哦，你可以把它想象有点像是 Excel 里面的 VBA。那如果你要看里面的程式的话，你可以把它点进来。我觉得 OK。好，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哦，它已经帮我录制下来了。不过哈、哦，你会发现哦，第一个程式在这里 ，function 有没有？然后名称在这里 ，my function。哎，然后后面头尾的话呢，就是开头是大括弧，开头到大括弧结尾。哎，然后呢这个，哎这个叫my function 一，它好像存档的时候它没有把那个名称改掉，哎，那怎么办？不过没关系啊，如果没改掉，自己手动改可不可以？可以，所以你这边可以什么，把那个function后面哦改成叫做串接好了。不知道是不是没办法接受中文哈、哦、存档，我把这边改成取消。清除了哈、哦，清除。OK， 那你会发现哦，其实跟那个 VBA 的最大差异点哦，就是 VBA 的话是 sub， 但是这边叫 function。哦，然后呢，那个 VBA 里面是叫 and sub， 但是这边的话就是一个大括弧，用这个大括弧开头，大括弧结尾，那里面的写的程式 ，OK， 大概是这样子哈、哦。那再来的话清楚了哈、哦、，OK。那我们假设已经做完之后，这边有个存档哦，比如说你变更了，这个是串接，这个是清除。那如果说我想要试试看 O 不 OK 的话，那我可以怎么做？这边哦，来试一下。基本上呢，它执行的方式跟那个这个 VBA 也蛮像的，我就直接在这边执行。执行这个串接哦，目前哦里面没有嘛哦，我再执行看看，执行，它会跑，哎，但是哦，可能要特别小心，它需要授权，那你要怎么授权？没关系，你就审查权限啊，把那个权限打开就可以了，哦 ，OK， 然后要不要自己的账号 ？OK， 所以你要点一下自己的账号，然后允不允许哈、哦？允许 ，OK， 好。那这个时候的话呢，它就可以让你执行。我看一下执行嘛，执行这个串接 O 不 OK 呢？也出来了。然后清除的话 O 不 OK？ 清除执行。哎，这样清除看一下，哎，清除没有清除？难道清除失败了吗？看一下，哦，那清除失败，所以怎么办？没关系，再录制一次哦。啊，请各位试试看好了、哦。所以到时候的话会产生两段，我看一下这边是哪里有出错，应该是 Ctrl Shift 向下，我没选正确，我这个也许我可以把这一段怎么样 delete 掉，然后呢我就重新怎么样存档之后、哦、再重新录制一遍，好了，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